今天突然翻到几年前的视频，在五年前我就已经开始姓删。五年前那个时候还没有拍视频，姓删以后就一发不可收拾，每天都想待在大山里面。后来拍了视频以后，都得到了很多朋友的支持，特别是对市民大伯的关注。那个时候市民大伯还在山里面，很多人都对市民大伯的坚强打动了，包括我。所以那两年的时间里，我经常会扫这条山路，很多的爱心人士寄来了各种各样的生活用品。那时候开始就一直穿行于大山之中，记录下大山里面最后的原始生活。从那时候开始，不管是刮风下雨，thank you.
一时，双行一大三师兄。再次感谢大家一直以来的支持。